你咋了？哎，吓死我了，媳妇儿！做梦了？哎呀，做噩梦了。一帮人追咱俩，因为点啥呀？不知道，我就知道拉着你往前跑。然后呢？哎，这帮人真能跑。我看实在跑不过，我看那有个藏的地方，我说媳妇儿你藏进去吧，我把他们引开的。哎呀，最后呢？后来怎么着了？我没跑过他们，上去给我围那儿了。我一心想这可完了，那咋地吧？就你藏身的地方，我只字我没提过。你说梦话你知道吗？刚才我连犟嘴我都不敢，我还说什么梦话呀？你说大哥他在这儿呢，你别揍我。